兄弟们，这台车有个奇怪的毛病，你看，我现在打火，听到了吧？发动机里面有吹口哨声音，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。这种情况，你不要去考虑什么皮带，也不要考虑张紧器，更不要去考虑什么发电机的轮儿。其实咱们车上有一个零件是很多修车厂都不愿意去修的，因为它特别便宜。来，你过来看。就是它叫进气温度传感器，咱给它拆出来看看。拆起来非常简单，它没有螺丝的，咱们用手给它往上一抬，然后拿出来。OK， 接着拔掉这个插头。好，你看就取出来了。哇塞，看到没？这上面这么多油泥，把这个头都给糊住了。那接下来咱们就来清洗它，找几张纸巾把它铺在地上，接着拿一瓶清洗剂把上面脏东西给它清洗干净。哇，看到没？多脏！这清洗剂在我橱窗里面就有，20几块钱一瓶，特别便宜。这个进气温度传感器是用来监测进气量和温度的。如果它坏了 ，ECU 误判控燃比，导致燃烧不充分，或者说混合气过浓，没有燃烧的气体在排气系统中受到压力波动的影响，就会产生哨声。刚才我看见粉丝车这里有一些细小的划痕，正好我手边有这个去划痕的神器，咱们就顺手给它处理一下，把它往上一抹，拿毛巾一擦，我自己感觉挺好用的。有需要的老铁可以在我视频左下角里自己带一单。你看。这划痕不就没有了？OK， 那接下来咱把它给安装回去，看一下问题能不能解决。好，现在前面的就已经全部装完了，接下来我就上车打火启动，看一下问题能不能解决。哎，老铁们，要是一会儿问题能顺利解决的话，记得给我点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来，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，3、2、1，走！听到没有？吹口哨的声音没有了，走，去前面看。发动机运转的多平稳，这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简单？关注小，每天学点贴纸。